阿弥陀佛，为师已想过了，可以放你回家了。师傅，可弟子的功夫还不及师傅您一成呢。那你还得再学3年功夫啊。哦，你是尘缘未断，佛缘犹在，你最后还会回到佛门来的。师傅，阿弥陀佛。倘若你明天打不出山门，你得再留3年。少林寺不允许弟子，包括你这个俗家弟子，在江湖上丢脸。师傅，弟子绝对不会给您丢脸的。记住，佛法慈悲，不可在江湖上滥用武功。弟子明白。佛家主张惩恶扬善，但还是以慈悲为本。是师傅。明日你不得慌张，要沉着应对，胜在于速度和力量，还得机灵。师傅，弟子记住了。阿弥陀佛。武松，今天你要在1炷香之内打出山门，否则的话，你还得再等3年。你明白吗？弟子明白。阿弥陀佛。好，闯关开始。蛇拳，师兄，我就陪你玩玩吧。
千金坠！武松，你下山去吧。阿弥陀佛。
你看，那是什么？去看看。好。好汉慢来！你们是谁？我们是本乡猎户，因这景阳冈上出了猛虎，阳谷县拘着我们县期捉拿猎杀。这虎是我打死的。啊！我们乡里几十家猎户，个个家世齐全，折腾了1个多月，伤了人命10几条，就没把这家伙怎么着。是啊，就你把他打死了，谁信啊？老虎躺在这里，信不信由你。我要赶路，失陪了。哎，英雄且慢。是这只虎？是，果然是这只虎。是。敢问英雄尊姓大名？清河县武松，小名武二。山东武二啊！哎，这是大虎英雄啊！大虎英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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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了！快去看大虎英雄啊！赤手空拳把个大厨打死，是个什么样的人物啊？还用不是你我家，去看看不就知道了。这回咱们阳谷县可出了人物了。大郎，大郎，你怎么还在这里啊？赶紧看热闹去啊！啥热闹啊？弄得阳谷县惊天动地的。你还不知道，景阳冈那只老虎让一个好汉赤手空拳给打死了，现在正披红挂花游街呢。走，赶紧去看看，再不看就看不到了。我先走了啊，走了啊。哎，运哥，哎，等我一会儿，等我一会儿。是啊，了不得啊，了不得呀！运哥，你也来凑热闹了？来了。英雄啊，壮士，为民除害，好！了不起呀！英雄！这回知道个矮吃亏了吧？还不赶紧回家搬梯子去，腿脚麻利点，还来得及。就是，赶紧回家把你媳妇儿喊来啊，让你媳妇儿扛着你看吧。听说你媳妇儿个头不矮，不像她3寸钉共中体。哎，这个不是俺兄弟武二吗？啥？兄弟？你看错了。没错，就是俺兄弟武二。二郎，哥哥，
真是他兄弟啊！哥，哥哥，兄弟啊，兄弟啊！哥，哥哥，二郎，哥，真的是你吗？是我，没错。兄弟，你终于回来了，你啊！哥，我回来了，想死哥哥了。哥。哥，你怎么了？你把我撞晕了。对不起，没事。哎呀，二郎啊，不打兔子了？我不打了，我该打老虎了。也就是说，这只老虎是兄弟你打死的？真的是兄弟打死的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！你给俺们武家老祖宗争光啊！俺们老武家500年，不1000年，也出来不了一个英雄啊！哥哥，你不要哭了。如果没有哥哥你，就没有我武儿。其实，那只老虎，应该算是哥哥你打死的呀。说什么糊涂话呢？哥哥怎么能打死一只老虎呢？啊！好，哎好。哥哥，你不要哭了，他们都在看着呢。啊，好。哥哥，站好，哥都这样站着。把腰板挺直。啊，好，哥挺直。哥，要不是因为哥要抚养我长大，哥哥不会如此模样。哥哥，你的大恩大德，我一定会谨记在心，一定会报答的。哥哥，兄长在上，请受武松3拜。别这样，别这样，二郎，咱别这样啊！好样的呀！快请起！二郎，好，太好了！武松，大人叫你继续游街。去，游街去吧，去吧啊！那哥哥，我就先走了。好，兄弟，记住啊，一定要把阳谷县大街小巷都给它游遍，让阳谷县的乡亲们知道，俺武家也出了一个英雄。好，哥哥，一定的。好，那我走了。哎，走吧。哎，兄弟，晚上回来吃饭吗？不了，今晚衙门有安排，哥哥。啊，那记住啊，一定少吃点酒啊。哥哥，我知道了。那我先走了。好。大郎，真是你弟弟啊？那还用说，是俺家武二，他回来了。而且俺武二还是个地地道道的打虎英雄，也是你二叔。俺的炊饼蛋呢？俺的炊饼蛋呢？炊饼蛋呢？各位兄弟，各位乡亲呐，俺兄弟如今成了打虎英雄。今天的炊饼啊，随便吃，不要钱。来，吃，随便吃啊，不要钱。你兄弟娶媳妇儿吧？媳妇儿还没呢。如今俺兄弟已经是打虎英雄了，要给俺兄弟娶一个漂亮的媳妇儿。又变美女了。来，吃，来。哎，来喝茶呀！哎呦，哎呀，小娘子，哎，
我是你家对面开茶馆的王婆婆。王婆婆万福。哎，你没听说啊？景阳冈的老虎被人打死了，那个打虎英雄啊，姓武的。哎，你们家不是姓武的吗？为什么不去看看呀？婆婆，这天下姓武的人多了，跟我们武家是八竿子打不着呢。哦。哎，我听说你们家不是叫武大吗？听说那个打虎英雄叫什么？哎，山东武二的，是你家武大的弟弟吧？咱家就在前面，马上就到。好。哎呦，大郎，大郎啊！哎呦，大郎，恭喜了，恭喜了！王干娘，这就是俺兄弟武松、武二郎。二郎啊，这是咱家的邻居王干娘。哦，见过王干娘。哎呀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打虎英雄披红戴花的骑马游街，哎呦，整个阳谷县都嚷动了，哪个长眼的就能见得着。我说，大郎啊，难得你有这么体面的兄弟，真是提气长脸呐！我们整条街啊，就因为这个事情都沾光了。对，沾光了。王干娘，我哥仰仗你们左右邻居的照顾，武二有礼了。哎呦，二郎啊，你就别跟我客气了，我呢是一个孤家老人，这往后啊还要二郎你多多照顾啊。不要这么说嘛，大家都是邻居嘛。哎，大郎，赶紧把你兄弟领回家去吧，我已经告诉你们家小娘子了，我看她都等急了。那好，那俺武大就告辞了。告辞了。回去吧。好了，都散了，回去吧。慢走，回去吧啊！这就是咱家。哎啊，等会儿我先敲个门。啊，金莲，金莲，哎，你看谁来了？来了。不认识了？啊，这不是俺兄弟武松、武二吗？哦，对了，你不能再喊他二郎了，应该喊他叔叔。二郎啊，哥还没来得及告诉你，现在的金莲呢，是你家嫂子。见过叔叔。哦，嫂嫂，武二见过嫂嫂。哎，愣着干什么？赶紧进屋说话，进屋说话。好，请进。来，进屋。哎呀，俺兄弟能回来，太好。叔叔，这就算到家了。哎，娘子，哎，快把门关上。哎，娘子啊，咱兄弟回来了。从此以后，咱们家就不会再清静死气了。娘子有所不知，县太爷为了奖励咱兄弟打虎有功，当堂委任咱家兄弟为本县的步兵都头。哎呀，咱家总算有一个公家之人了啊！就你多嘴，刚才对过的王干娘早就告诉奴家了。哦，对了，娘子啊，哎，对了，大郎，你先别忙歇着。今天叔叔回家是大喜的日子，奴家是女生，不方便出门，你赶快出去多买点酒菜，咱们好好给兄弟接风洗尘。甚好，甚好！我这个傻兄弟，天生就好酒。今天咱们一家团聚了，定喝他个一醉方休。你快去吧，多买点好酒菜啊！哎，快去吧。叔叔，来，快坐吧。好。叔叔，来，叔叔，
先吃一碗水。嫂嫂，这屋子还算宽敞啊。这全靠你哥哥平常卖些炊饼，虽然不算正经生意，但平常赚些撒瓜潦草的钱，吃饭还凑合，住的也就一般吧。哦，嫂嫂啊，你别急，慢慢来嘛。你看，我已经回来了，我一定会帮你和哥哥过上好日子的。你哥哥要是有你一半那么出息，我也就不会那么操心了。叔叔，叔叔在外面这么多年，现在还是一个人吗？这些年，我流落江湖，居无定所，自然还是孑然一身呢。那想来，叔叔今年已经25了吧？正是，已经25了。你还记得吗？你正好比我大2岁。叔叔这次回来，家里可算见着亮了。灶房里早已经给你烧好了热水，待会儿叔叔洗个热水澡，换件干净衣裳。等收拾利落了，咱们好吃热酒。好了，将军出事了！全部闪光！救我，带我走。时辰还未到，何人在桥中啊？师傅，我出去看看吧。去吧。何人敲钟啊？师傅说了，时辰未到，敲什么钟啊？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。师傅，师傅。没人敲钟，那撞钟木自己动了，响起来了。去把山门打开，把来人带到大雄宝殿去吧。是，师傅。
这位小施主，您今天可是我们少林寺的贵客啊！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小施主，请跟我走吧。请菩萨保佑武松，收武松为弟子。师傅，孩子，你为何要来我少林寺？念佛、学武、练本领。哦，要学少林武功，学好武功做什么？武松学好本事，要为天下讨回公平二字。阿弥陀佛，孩子，你还是另投别处去吧。少林寺不能收留你。师傅，这孩子千里迢迢，你来自山东吧？山东清河县。哦，叫什么名字啊？姓武，名松。阿弥陀佛。身世定然凄苦，出家人慈悲为怀。师傅，你看是不是？我见此子面露凶光，一身戾气，心结缠绕，难以化解，只怕日后是个惹祸的根苗。少林武功不是为了杀人报仇的，我佛首倡慈悲宽和，无论你有多少深仇大恨，少林寺都帮不了你什么。你去吧。师傅，多嘴。是。小施主，请走吧。师父算过了，你和少林寺有缘，一生和佛有缘。师傅，那孩子在寺门外已经跪了1天了，你看是不是？小施主，我看你还是投别处去吧。多谢师傅，武松不走。阿弥陀佛。
师傅，师傅，那武松在寺门前跪了一夜，你看这一夜算得了什么？让他跪吧。阿弥陀佛。这孩子真够倔的。师傅，外面雪越下越大，那武松……好雪，正好压压他的火气。师傅，年轻人血气方刚，没那么娇气。去吧。阿弥陀佛。师傅，师傅，武松他冻死了。武松，师傅，师傅，把他抬进去。是，快。武松，武松，师傅，这里是哪里啊？少林寺。师傅，你收下我了？嗯。师傅。武松，为师虽然答应你收你为徒，传授你武功，但师父不能为你落发，令你出家为僧，你只能作为我少林寺的俗家弟子。弟子听师父的。一来你的尘缘未了，向后不知道有多少风波险恶；再者，你的佛缘当在数十年血雨腥风之后，才能功德圆满，接续佛缘。成就当在为师之上。弟子岂敢？姻缘由前定，半点不由人，不是你敢不敢的事啊！打今天起，为师就教你少林功夫。你要谨记，少林武功是为了强身健体、匡扶正义，替为佛法妙旨而设的。学来不是为了个人好勇斗狠、写一时私愤。弟子明白。师傅。
师傅。你在想什么？师傅，我和尚打坐，心定气闲，心中只有佛，不得心有旁骛。是师傅。要把世间一切尘世念想了断。明白，师傅。嗯。